Ricordiamo a tutti i tifosi di usare gli appositi cestini per la raccolta differenziata. Grazie.欢迎大家收看我们的直播，很高兴在这里与大家同观看这场比赛。正如各位所见，体育场里热闹非凡，无论您是哪一边的死忠球迷，无疑都会见证一场精彩纷呈的比赛。看台上喧嚣异常，各式衣着和旗帜织成了一片五颜六色的海洋。即使是最冷静的球迷，也会被这个景象所触动啊！变得激情四射。双方的比赛已经打响。 内马尔打席尔瓦，从左侧一路高歌猛进，这一下算是制造了一些麻烦，不过对手处理得很好，时机很好，防守就得这样快准狠啊！这次进攻还不错，不过他身边人太多，很难有什么作为。将球转移到了边路，皮尔洛直接射门，绝佳的进球！ 这个进球很好的反映了他们的战术，等待对手出错，伺机发起反击。我猜双方应该都没有料到这样的局面啊！无论教练在赛前对球员说了什么，显然十分奏效，他们的进攻非常犀利，取得进球也是理所应当的。右路的攻势不错，看看接下来的发展。 拜仁慕尼黑快速发起了反击，就很快来到了另一边的半场。安赫尔迪玛利亚，达尼洛，迪玛利亚，球传到中路，高高跃起，门将表现十分神勇。门将做出了超乎常人的反应，这次扑救看似容易，但其实难度非常大。门将必须手疾眼快，就像他所完成的一样。 突然出现了反击的机会，角球即是机会，也可能蕴藏危机啊！传球，有机会打反击，王牌对王牌，我们期待他们之间的精彩较量。本来选择很多的，却白白浪费了这么好的机会，不应该啊！ 达席尔瓦将球断下，前面的进攻组织很流畅，但最后处理有点犹豫，这一犹豫机会就没了。卡福抢断的位置很合理啊。AC 米兰希望通过短传配合穿透对方防线，一次不错的反击，本来有很好的机会，但是最后不知道哪里出了问题。 找到了空隙，佩德里，快攻的好机会，漂亮的断球，否则形势相当危急。反击的时候可不应该这么打，浪费这样的机会太可惜。据孔子的《论语》记载，烂的传球不如不传。这下处理不够果断，这样的机会并不会很多，没能把握住，非常可惜。 打一脚，有没有？有了！两球领先，他们可以踢得更加轻松了。
反击就得这么打，迅速果断，毫不留情，这是一个非常震撼的反击。一方连下两城，而另一方毫无建树啊。这第二个进球会让双方的心态出现两极分化，落后的一方压力剧增，而领先的一方凭借心理优势很有可能会再下一城。所有的目光都集中到了裁判身上，点球，拜仁慕尼黑为自己赢得了一个点球。看看他们能不能扩大比分优势。太冷静了，把对手远远甩在了身后。非常冷静，打点球最重要的是有一颗坚定的心，不要举棋不定。这个球就是非常好的示范。打入三球而一球未丢，真是摧枯拉朽一般。整支球队就像得到了玄学的加持一样，他们已经势不可挡了。接下来两队的比分可能会被继续扩大。前面有队友在跑位，内马尔现在他的前面一马平川，拉尼洛，巴金尼奥斯，内马尔打席尔瓦，内马尔，哈兰德，梅西，成功化解了一次危险。利昂内尔梅西确实有自信有能力那样控球，但稍微带多了几步，应该早点把球传出去，因为接应的球员已经拍马赶到。看看能不能传个好球，跑向了传球的落点。一次不错的反击，本来有很好的机会，但是最后不知道哪里出了问题。这是要传给空气吗？分到右侧，塔卡，基里安姆巴佩，这是中场休息的哨啊。关于上半场比赛值得评述的时刻有非常多，总而言之不乏亮点啊。虽然形式上一边倒，但是过程还是激动人心的。Ricordiamo a tutti i tifosi che tra poco sul maxi schermo saranno trasmessi gli orari degli autobus da vetta. Il primo gioco di gara è ora iniziato. Di Maria, Neymar, ha una buona opportunità di passaggio. Lionel Messi.基里安姆巴佩发起反击，往前准确地找到了队友，一个舌尖上的抢断。哎，我为什么要用舌尖呢？塔卡 ，AC 米兰获得一个任意球。难得的机会，马尔蒂尼一次犀利的防守。双方你来我往，一方全力进攻，一方毫不退让。内马尔需要一记精准的传球，铲球动作非常凶狠啊！前面的进攻组织很流畅，但最后处理有点犹豫，这一犹豫机会就没了。马金尼奥斯，他们在球场上竖起了一道墙。马金尼奥斯向他的队友表达了歉意，他的意图完全被对方防守球员识破了。梅西 ，AC 米兰凭着冒险的一铲逃过一劫。这种情况他必须做出决断，他精确地算准了铲断的时机，哪怕一丝的犹豫都会让他吃牌或者被进球，干得漂亮。本来选哨声响了，犯规。我能理解这样被犯规之后的不满，他们创造了一个不错的机会，但是这种阻拦方式实在有失风度啊。